纪录片《大国建造》，开启中国新地标之旅。地标里有梦的心跳，未来的足音，有我们和祖国一同成长的故事。就从大山大河中开始旅行吧。云南金沙江上，全球跨境最大的山区钢横梁悬索桥飞越峡谷。贵州羊宝山上，见证第一根钢横梁在316米的高空完成悬空的第一笔开篇。前往大海，宁波舟山港主东岛跨海桥梁群，10座跨海大桥连接8座岛屿，全线总长86.68公里，像海鸥一样，像邻居一样经过它，去见证它的一节桥墩的吊装。来到600米的空中，在深圳新地标领略云时代的云视野。来到一颗心中，这是亿万人共同建造的雷神山火神山医院，这是14亿人心手相连隆起的爱的巅峰，这是我们共同建造的爱的地标，不可丈量，超越想象。大国建造第一集，极限挑战。中央广播电视总台财经节目中心，6集纪录片《大国建造》，敬请收看。